的全是勒痕，我整个人是在这个地上发光。Sorry， 搞不错。我觉得是他们可能是那种后面自己编的。请你再说一遍，这是什么？听妈妈麻痹。Hello， 大家好，现在已经是入夜，我们在林荫道，我们在林荫道，对，我知道我们在江南，我们要找一家吃饭的地方，我们在决定到底要吃什么，因为看起来就是应该是美食街。哦，对，哎，这不是我们那天晚上吃烤肉的地方吗？不是，尴尬。我们要不要去吃那个顺汁汤？顺汁汤吧。三 K 汤。不带鱼的味道，对，很浓的那个带鱼的味道。开始宽衣解带。我刚才进来闻到的味道应该不是带鱼的味道，脚臭是吗？还好我今天穿的是一双正常的。没有动吗？没有吧。它是一个可爱的笑脸。酱蟹。还有一个辣味的东西。慢用。鸡腿，哇！居然给了我鸡腿，这是妈妈在我旁边才能享受到的待遇，是很好。我觉得真的这里就是开车跟牛的有的一拼。现在是已经回到住的地方了，我现在需要就是来进行一些我简单的护肤步骤。我的所有卸妆、洁面以及护肤的东西都是装在这样的一个袋子里。我卸妆的话呢，其实跟之前和大家分享的没有差很多，就是这两个合在一起 ，By Festa 的这一个卸妆巾，这个就是 Hey BA 的这个洗面奶。就赶紧进行一下我的卸妆和洁面步骤，然后和大家来展示一下我在不是用登机箱时候带的一些护肤用的产品。我懂，大家可以看到就是这个包也变大了，所以这个东西会变得有一点点不一样。我的护肤步骤，因为旅行的话呢，其实就会省略掉一些，只剩下精华、眼霜和面霜三个步骤。精华呢，首先我用的是这一个，大家，我现在是没有戴框架眼镜，因为我戴框架眼镜的话，对面那个电视机的灯光闪到我的那个框架眼镜之后，我就会变得很像咸蛋超人。眼霜的话，就是我之前出现过的这个，可以用吗？我们这两天在韩国真的是走路走的太多了，逛的时候就是可能会下一点点太阳雨吧，就还是大晴天，而且即使下雨的时候也会有太阳。这两天真的就是在外面暴晒，哇，整个人刚开始头两天的时候状态非常差。我第一天录 vlog 的时候有录到一个片段，我的那个皮肤变得很红，因为我今天就是暴晒，然后坐飞机什么的就皮肤就开始变得很红，然后你看这痘印都开始泛红。我刚刚洗完脸，非常可怕，然后这里还冒了一颗，对不对？一个那种很缺水的一个状态。我之前跟大家讲过，就是我的皮肤是属于那种敏感性皮肤，太
太阳暴晒之后，又或者说是飞机啊这些水土不服造成的，皮肤就会容易敏感泛红什么的。就那个片段里面其实还挺可怕的。之前的那个面霜不是已经快用完了吗？就我现在最近在用的是就是阿玛尼的这一个霜，它其实是新版的，然后当时是因为它的修复能力很强被种草的。因为大部分时候修复类型的面霜他们主打就是帮助你的皮肤新陈代谢，所以说打个比方，在旅行的时候你的皮肤会出现一些意想不到的状况，有的人可能会过敏，然后有的人可能是像我一样水土不服，然后就造成的皮肤整个泛红，然后开始起皮干燥的这些现象。我用修护类型的面霜的话，其实它能够帮助我的皮肤促进新陈代谢，可以抵御掉一些比如说是干燥啊，或者说是细纹啊泛红这样的一些我个人类型的皮肤很容易遇到的问题。我从那个时候用，我就是真的发现这个面霜是很好用。用它在手上是，比如说你看我用这么一坨，然后它非常好推开，你看就是现在它基本上已经能看得出来吸收的很快。当时我是准备就是厚敷可能15到20分钟之后我就把它洗掉，结果在我去洗手间我去把它洗掉的时候，我发现它已经被我的皮肤吸收掉了。大家可以看到现在就是它已经吸收的差不多，相比较于其他的大牌乳霜，它不需要被乳化，就它被皮肤吸收的很快。就我现在就是凑近大家也可以看得到，已经没有第一天晚上的时候那一种很夸张的感觉，就是我那些皮肤泛红已经真的褪去了很多很多。从我第一天晚上到大概用了5天，就皮肤状态真的已经好了实在是太多了，而且稳定了我皮肤这个就是原本要冒出来的这一颗痘，它现在就整个是平的，我只要拿那个遮瑕这样盖一下之后就完全看不到皮肤，而且又很嫩，太惊艳了。那这其实就是一个我的简易版的护肤步骤，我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包里面还有一些就是小东西，比如说我的牙膏，小版的洗发露和护发素这样。如果说你想要知道我在韩国去哪些地方是推荐的，或者到哪些地方并不太值得去，那你可以关注一下我的下一支视频，因为我在下一支视频里面会做一个汇总。 OK， 那这个视频就到这里啦，我们就下一个视频再见吧。